Daniel， 你讲只要会当救活阮万家，什么代志拢愿意做，敢是真实嘞？无问题。只要会当让我继续留伫万家，我什么拢愿意做。我著看你会当坚持偌久。姚开宏，李白。对，咱们有啥物慌？这人对即马开始都是你的助理，这个当作新人，早早看开。爸，你安尼根本就是你在创治汉良啊！你有看好伊是牺牲呢？你哪会当叫汉良去做伊助理啊？对啊，我就是在甲创治。我安尼做对伊算讲是真好底啊，若无创治。都是要算账，你才看伊是毋是有够条命，会当我甲伊斗大算。啊，唔过你明明都讲。是啊，我真感谢董事长给我这个机会。我讲过，什么代志我拢愿意做，做了行所以嘛无啥。了解哦，听到无？以后要反悔做什么代志，拢会记。安尼哦，我警告你，你若是无好好做，去了解方石头路，你就甲我包好啊款款的死出去，永远拢要阁接近阮万家。董事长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会用上悬的标准去要求，袂让伊阁有任何机会阁回来。经理。你莫讲有啥物代志需要我做，若是做助理，就应该为上基础的开始做。等下麻烦你先去洗车，等车洗清去以后，我再想看卖你能做啥物。你好凯豪，你竟然叫海良替你洗车？要洗车就紧出去啦，莫搁伫遮插我的吧。是。我马上去。袂歹呢，洗甲真清气。司机后生就是无共款，你真正就有洗车的天分。应该是细汉的时阵，就咧训练洗车这种技术啦。真歹势啊，我也是来检查一下。哎，才拄甲你学了尔。我就随发现垃圾，你到底有认真咧洗车无啊？原来你开车拢专门咧看车底哦。这当然啦，平常时拢是表面互人看，那是万一有一天你的人设变差，
你的车底都要现出来给我看。结果发现这尔太高，不是真无面子。这车底我是毋捌学过啦，你之前客人驾驶遐久，你搁搞？你来说。你死啦！并且害人是你，当然要把你的面扫出去。这啊，你怎啊的？啊，这尔人叹气，政治人安尼拢执袂死，你就是有那人啦。啊，我就有你执就够气，我看你急气，咱急偌久？廖开宏，条歹无就撇久啦。我伫万家几十年啊，我比你较了解，别安怎翻身啊？翻身？怎个？无害李小姐，困大小姐，你到底要安怎翻身啊？困好人啊？免得上车啦。反正诶，伊也无话欠账你啊。你上好有才调，甲万家这文化捧互掉。若无以后你顶车，就毋是伫路诶，绝对也是伫暗沟啊。你放心啦，我毋是甲你讲过，总有一天，我会甲你打你诶涂骹，而且是真大力甲你打。若是万一有一天我并车，我绝对会掠你来做电视剧。规台车拢你用哪三？我你搁洗一届，一届若搁洗无清气，我就爱你用你的嘴，把规台车给我洗无清气。廖凯宏，别摇摆了，这条我会记的。等我还死，你就再死。我有另外一件代志哦，想要跟你讲。啊，这件代志必须先跟你讲，得到你的谅解，我才会去做。是什么代志啊？我听你的口气，感觉最严重的呢。啊，我打算要跟你妈离婚了。李玲阿姐的妻夫会低迷。你妈甲白汉良所做一切，已经让咱母家甲万家彻底拆破面了。啊，阮的婚姻继续维持落去，嘛无啥物意义啊。所以啊，哪有拆破面啦？无嘛，嘛是因为互阿叔阿哥白汉良影响，伊才会安尼做的嘛。你若是离婚哦，你才是拆破面啦。只要莫离婚，你甲外公迄边，佫会当好好讲啊。外公嘛会看到阮妈的面子，原谅母家。啊，不过，若是真正离婚，就真正无通讲啊啦。那是因为上海吴静月的代志，上主要的哦，我跟你妈早就应该要离婚啊啦。这二十几年来，阮的婚姻有敢若无的，这点你嘛应该真清楚才对。是我唔好。我伫刀片现实的同时哦，嘛脱离着你妈二十几年的青春。即马放手，毋是因为怨恨，我是希望会当互伊自由，互伊去过家己的人生。爸，你莫讲硬拗啊啦！这二十几年来，妈都无愿意离婚。你即马讲啥物要放伊自由？你根本就是要甲伊放散嘛！妈嫁入去母家这么侪年。一直尽心尽力，甲母甲小奶奶这个身份做了这么好，你今嘛哪会当在对待伊？你真着惊着，
医生哦，我也无怪你妈的意思啦。毕竟这二十几年来，是我一直拢无愿意接受你妈对我的感情，互伊安尼怎活过，对伊来讲嘛无公平。啊，既然伊妈有一个稳定交往的对象，啊，是安怎啊，搁要安尼黄叶叶未见光，安尼对伊甲白汉良，可能无意思。爸，你刚真是拢袂生气？我跟你妈本地就无啥感情，有啥物好生气啊？我再讲，我有啥物资格生气？爱一个人哦，他说若拄到这款代志，就一定有恨。啊，不过我今麦看到伊甲白汉良安尼，我一点仔感觉都拢无。是讲哦，因这款的关系会让咱两家拢无面子，嘛有可能会去影响到你的名声，影响到咱母家背后的心理。所以这款的关系已经关起彻落断，袂当拖落。阿公嘛，一定无想要离婚啦。伊无想要离婚，却做出伤害母家面子的代志，我绝对会顺伊的意啊。英英，爸想要让你知影，我跟你妈离婚，跟你一点仔关系都拢无，这是阮家己的选择。就算以后阮真正离婚啦，你永远都是我的查某囝吴英英，我嘛袂因安尼就减少对你。爸，妈做出这款对不起你的代志，你真正会把我当作是你的查某囝吗？你若讲这番戆话，你永远拢是我的查某囝吴盈盈，永远拢是我的心肝宝贝。啊，乖啦，别哭啊，哦。你敢有问清楚，恁爸的手头有偌济证据？拜托嘞！爸甲我讲这个代志的时阵，我拢感觉见笑讲想要找一个空弄你去啊！我哪有可能搁去问伊有偌济证据啊？我明白，无像你这么高啦。安尼就害啊！若是有心态，用这证据来威胁你净身出户，什么拢我爱给你，你损失就大。阮爸才无这么歹心啦！讲吼，只要妈愿意离婚。伊愿意一切拢照婚前协议行啦，明明做唔对代志人就是恁嘞，伊佫讲家己嘛有唔对，啊无想要追究，阮爸就是这么善良啦，伊才无亲像恁嘞，逐天想要害人，我甲恁两个挂做伙，我真正是，我真正是甲你有够烦的。阮嘛是不得已的啊。吴新太伊若真正有听你，伊就袂甲爸母要离婚的代志提早甲你讲，叫你来传话啊。伊安尼做根本是甲爸母的问题等在囡仔的身上，伊才是造成你痛苦的人啊！你点去哦？我不准你在我的面头前讲阮爸的歹话啦！你跟我讨论是要让我安心的，伊才无想要利用我的。我参求你，你才是规天想要利用我啦！好啊，这利用谁啊？你莫袂记得哦，你今仔日会当甲廖凯宏结婚，拢是汉良去甲你斗三工的，斗三工到最后，伊阁去予廖凯宏糟蹋呢。你对伊无一句感谢的话，准拄煞。你阁讲伊利用你，一句话你哪阁会出嘴啊？伊甲我斗三工，伊无甲我害着真好啊啦。伊差一点仔，拢是凯宏因爸呢。结果嘞，害我伫个凯宏爸妈面头前。拢无机会当做一个好媳妇，是我妈甲我斗三工，我才会当甲凯宏做伙啦。我若是靠你吼，我甲凯宏早就分手啊啦。分手嘛好啦，较早分手伊就袂去让廖凯宏糟蹋，还是糟蹋啥啦？伊今麦保条性命还够无够？你是真正想要代替阮爸姓？我甲你讲，你别笑想啦，我是永远无可能心疼你的啦。关注你。